那个小伙伴啊，他把那个水放在桶里，然后让螃蟹潜了个影儿，大家看看啊，潜了个影儿，我去，你可知道这螃蟹的劲儿大小了吧？我跟你说，千万别让它潜着，潜着要命了哈！给它喝了吧，赶快喝了，放肚子里最保险呀！我上了，看到了啊！哎，小伙伴上货，那还有啊？哎，这没想到这个季节还有螃蟹啊！他直接用手，你想潜你啊？我去，你真是不怕疼啊！我看到了，那边跑了一个，我先弄这个，我先弄这个啊！快！哎我，完，晃下了，应该跑你脚前边去了。哎，卧沙了哈，卧沙我就不怕它了，不大哈，不大，但是特别多。啊，虽然水流这么淌着看不得清哈，我拿上来就知道。哎，这个大的来。小哎，这不小了，它不小了。哎，这边有一个哈。哎我去，跑得太快了。嘿，哈，上货啊，不大，这是小的，还有大的，给个苹果那么小啊！来，别牵手啊！别牵，它不小了，我拿这个。哎，它卧沙就跑不了了，是不是二母蟹？是二母蟹吧？是二母蟹吧？放它吧，这一大个。啊！大哥，你卧沙？哎！快！哎，我去！哎呀，瞅啥呢？好像在那边，上那边了，我能不能行啊？能不能行？再大哥在这里。在这了有。行啊，你们。没有不专业，不专业。我先抓这只哈。哎。来，我操！谁都一样。啊，他就窝在沙里了。是，比如那就是。哎呀，不小了还。别断，别。啊，给大家看看它窝在沙里长什么样哈，就一点小蓝光，看到没有？来个大的，快！来！可以，这个可以。哎，啊，有一只啊。哎，来，二母蟹哈，二母蟹，全都是花姑娘蟹呀，全都是花姑娘蟹。那，我又看到一个啊！哎呀，我去，它断线求生啊，断钱求生啊！我头一次了呀。头一次，没事，以后慢慢就有机会了。这有一个啊。大蟹样有点奢侈了。啊？你跑！哎，半桶了。大家看看啊，从那里跑开了。啊，用散光的在这上面好找，用聚光的在伸手里好抓啊。你跑不了了，别挣扎了，放弃吧，小伙子。哎，你卧沙，来，喂。哎，一弯腰肯定上货。肯定上货。跑的还挺快啊。哎。哥，你是折磨他呀？折磨他。大老远就看见你了，来，捅。完，你两个谁？做血浆去了。没事，你减肥不行吗？对吧？哎，你看到没有？你不就说这个小香螺吗？啊？你比如说人家减20来斤，就这个香螺。是。看到没有？又一个香螺。这香螺一般在什么地方？就是在那个养殖区的边上，它吃嘎了嘛，所以它就在那边的。那。小香螺。看没有？是不是啊？那。是。
哎，握上了。哎，哎，看不清，有点反光啊，有点反光，小二七子啊，反正都是。寻找一下。哎，找着。哎，掉是不掉？不掉。我帮进他一个腿儿，快点！我靠！大哥，好了吗？好了，我刚进他一个腿儿。在这，应该是在这，我感觉在这，是不是？对。嗯。你眼神是真好呀！你眼神是真好呀！握上了是吧？我上面这个嘿，你看看，我水平也很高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看没有？你说，差点，看没看？跟这个沙滩一个身的，来，跟沙滩一个身的，差点没看到。哎呀，小伙伴来捡海螺来，毛都没捡着呀，就捡了点螃蟹呀。哎，捡了2个小海螺是吧？是个大海螺，还捡了个大海螺壳哈。哎呀，你说闹着玩的吗？啊，收工啊！没想到这个季节还有这么多梭子蟹。